哇，现在真的是1分钟前还不是这样，1分钟前是正常的哦，就只是普通阴天而已。1分钟后，我真的傻爆眼，好夸张！然后掉的全部都是这种很大一粒，这是什么啊？就这样，然后全白了，好可怕哦！这是什么鬼天气？噼啪啦的，打到会痛哎，打到很痛哎！外面交通要大乱了，好可怕！Oh my god！